国内疫情还没解封，第一线医护人员工作量爆表，相当的辛苦，但竟然有重症患者对着医护人员吐口水。一名从台北万华从事按摩工作的女子，日前发烧，回到彰化老家，被机警的邻居发现之后，通报后确诊，隔天重症插管，结果病情转好之后，她竟然丧失了求生意志，自行拔管，还对着医护人员狂咳嗽、吐口水。最后，医护人员使用镇定剂，耗费5个人将她五花大绑扛回病房，也让全心抢救她的医护人员直说心好累。彰化一名护理师在脸书上 po 文说，觉得很心累，因为有确诊个案挣脱约束，自己拔管，甚至还打人，朝医护人员咳嗽、吐口水，不断挣脱逃跑，到底要害多少人？原来这名女子6月5号从台北万华返回彰化老家，因为发烧多日，被邻居发现通报，采检后确诊，隔天转为重症插管。这地方这附近的安尼。做记号诶，没有想到这几天他的病情稍稍好转，他竟然自行拔管逃跑，甚至还朝医护人员狂咳吐口水，还说为何要救我，让不少民众听了都相当气愤。护士人员冒着这条性命危险咧来救治，你搁安尼，真正天理不容啦。按那守护咱国人的健康诶，那用迄个，真正第一线人员真的会心寒。最后医院使用镇定剂，一共出动了5名人力，才将他五花大绑扛回病房。而卫生局也将介入调查。护理师工会更痛批，这样的暴力行为根本对第一线的医护人员来说是一大打击。互相理性的一些表达，不是用一些暴力的行为，因为暴力并不能解决事情，而且这样其实给护理人员也是一种心理上的打击。卫生局表示，针对这名重症女患者的脱序行为，已经先将她转到另外一家专责医院好好管束，等到她情绪恢复稳定，会进行调查。如果违反医疗法或传染病防治法，会将她依法处办。接导茂彰化报道。